就不一样，知道吧？因为你看到那火山那个东西，你往上走也不一样。哎，这气能量场不一样，知道吧？我们在的那个位置呢，距离远一点，不是，就是说直线距离不远。对，就是那意思，直线距离不远，跟这个也就10几公里。爬哪去了？哦，爬这里。嗯？哇塞！你拍录像的？啊，对啊。多美啊！对啊，你瞧瞧，可好呢？这叫新冠树林啊，皇冠树林啊。哎，你看我这里，要到上面去，上不去是吧？上不去，上去我给你拍下来。让他们先下来。你关上吧。我要完整性啊！你上去，哎，还有几秒钟啊！你往上，我看看泰的火山，从这里。泰的可以看得见的。看得见吗？没有看到。哎，我已经。好的，你把我拍进去了，这就可以了。哎呀呀，哎，爬到这上面来。你坐上去就行了。对，当心啊。就这里，就这个样子了。你在这打个坐都行。哎，对，这里。哇塞，哇塞，绝对的能量。这个地方好 ，super。
我们在高度1890米的高度，师傅后边那个尖尖的那个山峰是泰德火山，然后呢，后边那个隐隐约约出现的那个2个小山包是那个莱帕马岛，那是刚刚那个火山爆发的那个岛，怪不得呢。刚才我们照的那个相，都是有一种红光。放松特别好，特别好，但是地方太小，不能够展开它。这1890米的高度，那掉下去还真是啊、对，所以就自由自在，自由自在玩一玩，这叫活动筋骨。哇塞，这个能量真大呀，感觉不一样。嘿。哇塞，真棒啊！在德国是不能喊的，这个地方可以喊，可以喊。喊呀，吼，吼，哈，哈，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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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回声呢。喊，哈，吼，呀，哈，吼，吼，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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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太棒了！啊，好，把能量收回来。你待会儿指一指那个岛，拉帕马火山岛。那个就是对吧？火山岛，这就火山岛。你那边2个小包包的那个，你指的是哪一个呀？就最前面那个。最前面那个隐隐约的那2个小包包。那一条杠那个地方是吧？哎，对对，就那儿。因为你这个指的这个方向是你的手指。有300多公里是吧？我不知道有多几百公里。啊。是啊，还就在那个位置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咱们就是碰到了，哎，都碰到了。下面就大海啊，那个海上冒起的山多厉害！愣把这个跟火山愣把那些岩浆，吃了那么多岩浆，变成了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岛，你知道吗？是啊，这些都是当时从地心里出来的东西。我们说是从地球母亲肚子里面生出来的孩子啊，火孩儿叫做火孩儿，对吧？你看这边都是。都围绕着这是加那利，应该是啊，大加那利岛。哦，这个前面是那个什么？那个泰德观测站是吧？前面那个白的，对对，那白色的就是泰德。实际上它是对，就是那个。就观测这个火山的嘛，对吧？观察不光是观察火山，它那个气象局观象吧。啊，观气象台啊。哎，气象台。这是加那利岛，这左边的这个加那利岛。这个加那利岛啊，这个公共汽车，这公共汽车可以上来啊。
思议。哇，好大的能量啊！哇塞，要飞起来了！对，也是天文台，现在咱都是一样吧？占星值。找出来啊，把你录下来。星战台啊，哇塞，白白的。然后泰德火山，我们往这个方向开进。这一点都不饿，能量都吃饱了。啊，对，它这个能量真的超级大。这说那一点话，就是地球母亲生的孩子，对吧？他从肚子里面出来的。我们生命是多种，生命体是多种多样的，对吧？这个也是啊，你看这个火山，哇塞！你看它进入处子的时候，你看就是很。现在是2330米。2330。刚才我们的那个位置就是2000。我抬着还是从这里走？对的啊，还从这里继续上啊，对吧？啊，我刚才那是2300多30米的地方，还有16公里。现在还有16公里哈。TF24哈，这个公路啊，是 TF24。所以这个刚才那条岔口是去那个天文台的岔口。天文台哈。我跟你讲，密码数字和阿拉伯的那个标识 RBC 这些东西都是属于什么？都是属于连接生命力量的密码。你看后，可以吧？录像啊？你在录像？哎呀，这个地方稍微的活动活动，这也不叫打拳，这就是自由自在的。秀秀你的花拳，秀秀你的秀腿。嘿，嘿，嘿，这不要喊。嘿，哇，什么东西掉了？没事。嘿，嘿，嘿，这猴子要蹦一蹦。这个能量就是一种就是能够拨动心弦的能量，知道吧？让你这个有一种悸动的感觉，是吧？现在多少？这个车，下山的车。这我们是比较晚的上去的，你还说后边还有？肯定有，但是这咱们至少是3点多了嘛，快3点了，3点39分。好像这个台的好像往那里就是一个终点的那个，南车上几个终点都看得很清楚。这个是走路走上去的一条路。咱们就是偷懒儿走啊，没那么多时间走。且得走上去，走3个小时。要走3个小时是吧？走上去。哎呀，这哪次就20分钟是吧？8分钟，哇塞！那是直上去的。哇塞，那个尖尖就到近处看也就那么大啊，对吧？然后最后就剩下，就最后那个小山包咱们上不去，不让上。不让上，在顶上爬是问题。这边这个看看要不要证件啊什么？你看这些石头多好，这些石头多矮一呀！那闪亮光的都是金属在里边的。对，像火山的金属。像铁啊什么的，反正是矿。反正它
说的。还没有在这里就看到了，在那里还看不到是吧？那个火山顶这里看不到那个最尖